在《大话西游》里是至尊宝孙悟空，他通过自己的爱情经历，《西游降魔》写的是唐僧的爱情，而这种爱情的叙事结构是一样的，尤其是有关爱情的描述，这也是吸引很多青年男女进电影院看电影的重要原因。男女之爱也包含在所谓的大爱之内，众生之爱皆是爱，没有大小之分。有过痛苦才知道众生真正的痛苦，有过执着才能放下执着。你看啊，这个《大话西游》里边，那紫霞仙子追着孙悟空，这里边呢，这舒淇演着驱魔人呢，追着唐僧，都是这种女追男模式。所以有人说呀，这其实是周星驰啊自身对当年爱情的一次总结。因为在拍《大话西游》前后呢，周星驰那时候有两段爱情，一段呢是跟演紫霞仙子的朱茵，另一段呢是在《喜剧之王》里边和莫文蔚发生的这种感情。当时也是一种女追男的状态，所以有人说这是周星驰内心世界的一种写照。也有人认为呢，《西游降魔篇》呢是等于补上了当年《大话西游》里周星驰给朱茵的情书，前面没写完，在后边这一步把它补上了。曾经有一份真诚的爱情放在我面前，我没有珍惜，等我失去的时候，我才后悔莫及。人世间最痛苦的事莫过于此。如果上天能够给我一个再来一次的机会，我会对那个女孩子说三个字：我爱你。如果非要在这份爱上加个期限，我希望是一万年。一万年太久，就爱我现在。大多数影迷都认为影片中驱魔人的这番话其实是周星驰内心对昔日恋人的真情告白。不过这种方式能否得到观众认同，很多网友对此褒贬不一。有周星驰的既往的特色，无厘头非常搞笑，觉得真的只有周星驰会把无厘头搞得那么到位。有一点点遗憾，还是因为《大话西游》太经典，所以在心里觉得他可能比较难逾越吧。表演套路上有点生硬，甚至有人声称这位曾经的喜剧之王已经江郎才尽，以至于重复了《大话西游》中的经典。但到底是江郎才尽还是真情再现，只有周星驰心里更明白。网络中出现的一张老照片似乎也说明这句一万年太久就现在，或许是周星驰对于往日爱情的最好诠释。